因为欢迎来到这里说事儿。咱们知道啊，疫情对于经济的影响是很严重的，所以呢，美国搞了2万亿美元的经济刺激计划，大量失业的人，政府给你救济金，让你能活下去；大量美国的中小企业，政府给你免费的贴息贷款啊，甚至有的小企业，政府说了，你这个贷款本金都不用还了，就是让你在经济困难时期啊，不要裁员啊，尽量让你这个企业能正常运转下去。不但小企业获得了美国政府的很多资助，美国很多大企业甚至大学都获得了美国政府天量资金的资助。前些日子啊，有个新闻被特朗普总统亲自爆出来，他说，我没想到哈佛大学这么有钱一个大学，你也接受美国政府的资助。他说啊，在他的印象中，哈佛大学恐怕是这个世界上最富有的大学了，因为他每年都有天量的校友捐助。这个新闻被爆出来之后啊，哈佛大学马上也出来澄清说，哎，我们没有这个申请过美国政府的援助啊，好像是有笔钱要主动打给哈佛大学，哈佛也说了，哎，我们不要这个钱，我们的资金是很充裕的。咱们这么讲吧，哈佛是肯定不会缺钱的，因为毕竟他有那么多杰出的毕业校友，每年他收到的捐助那都是十几亿几十亿美元级别的。但是美国其他的大学恐怕就没有哈佛这么日子好过了。我们上期节目跟大家聊啊，说澳大利亚的大学现在很紧张，因为作为最大宗的对华出口产品，高等教育遇到了巨大的问题，因为很多中国留学生不去澳大利亚了，澳大利亚大学担心啊，未来没有学费收入了。美国又何尝不是这样啊？因为中国留学生去的人数最多的国家就是美国呀。咱们清楚啊，美国的顶尖大学几乎都是私立大学，越好的私立大学呢，越靠校友捐助，虽然他的学费已经是高得令人咋舌了，但是人家还可以有底气说，哎，我不指着这个学费活着，我这个光靠学费大学根本办不下去。但是对于一些普通一点的美国大学来说，那真的学生的学费就是他们主要的收入来源啊。尤其是以往我们就聊过啊，美国大学这个收学生还分3、6、9等啊，本州的学生学费特别低，一年可能连10000美元都没有。本国的学生不是本州的，一年学费可能2、3万。外国的留学生好嘛，一年7、8万美元学费。也就是说，一个外国学生的学费啊，顶那么3、5个本国本州的学生学费。那么今天美国各大学就面临一个非常困难的事儿了，什么呢？本学期肯定报销了，本学期基本各大学都停了，搞成这个网上授课了。下个学期怎么办？马上9月份就要到了，按照现在这个趋势发展，我想不太会有人相信到9月份美国能把疫情彻底结束掉。那么9月份新学期开不开呢？你可以开，但是大学是人群最密集的场所，当美国疫情没有完全控制住的时候，美国各大学开学，那会有多少学生再被传染感染？虽然说啊，18、19岁的大姑娘小伙子那个身体倍儿棒，吃嘛嘛香的啊，免疫力抵抗力都很强，但是这个病情很严重啊，并不是说你是年轻人你就不易得，并不是说年轻人得上你就不危及生命。那么美国各大学也很有可能做出另外一个决策，9月份之后啊也不开学，继续搞网课。可问题是，对于广大学生来讲，大家都知道我学费很贵啊，我有时候差一个学分，补考一个学分就要花几百美元啊。平时呢，是因为你雇了很多知名的讲师啊、教授啊上课，我交这么多学费。可是你搞网课，你这个成本很低啊，你搞网课你还好意思收那么高额的学费吗？你搞网课还有那么多学生愿意交钱吗？更关键的是，这是对现有的大学生来说，还有那些没进入到大学的呢？这些年来我们知道，到美国留学那在我国早就成为一个产业了，每年有大把的高三学生准备去考人家美国的高等入学考试，不参加咱们高考直接就到美国读大学去了。还有很多家长恐怕从初中阶段就开始为自己的孩子谋划了，我将来要不要考美国的高考，我将来要不要直接到美国留学，根本就不在国内上大学。现在有很多高三家长甚至高一高二家长已经对自己的决定质疑了，因为我们清楚啊，这个疫情恐怕不会很快的结束掉，而且美国这次的应对实在是荒腔走板，也让大家心寒。
很多家长现在就在考虑了，哎，未来直接到美国读大学是不是一条路啊？现在有很多在美国读大学的我国留学生想回来一票难求啊。因此对于美国各大学来讲，恐怕困难还在未来，未来恐怕有很多的海外留学生打消了到美国留学的计划。如果那样的话，这些大学没有了天价的学费收入，他们还能不能持续办下去？今天的视频你满意吗？点击赵李说事的头像，还有更多精彩内容啊。